好，我常说看一个事件不要只看单一事件，所以我把很多的背景丢出来，我们请这个介大使一并来跟大家讲解啊。你看到这个普丁，他也真的是一个政治上的一个高手，很会玩政治啊。在12月初、12月4号这天，普丁呢在他的克里姆林宫接见了啊新上任的21位大使，哪些国家呢？啊，德国啦、英国啦、瑞典啦、澳洲啦，你看到都是美国的好朋友嘛，对不对啊？都有在这个制裁这个普丁的这个名单当中啊。那他在见大家的时候，这个方式怪怪的，这么远啊？为什么？他说，因为大家知道最近不是很多传染病吗？流感啊等等。他说，不幸的是，基于公共卫生，我们不能多说话、多社交。为什么？来，我把照片给大家丢出来，大家就知道。普丁在这里讲话，这些所有的大使，你知道这有多远吗？多远吗？啊，来，另外一张照片给大家看啊，二十三公尺啊，这个大厅也有够大啊，当然它是有麦克风啦，一个站在这边，一个站在老远老远的那边，23公尺。你说保持一点距离 OK 啦，这个飞沫传染再怎么喷不出个10公尺吧啊，所以是基于这个安全原因。当然过去你看到他对马克宏那个大椭圆桌现在不是名扬全世界吗啊，所以普丁很会玩距离梗啊，在跟这个马克宏的时候玩过一次，在接见这些大使啊，来了这个21个国家里面看一看哦，都是当初要制裁我的这些，对不对啊？所以怎么样修理他们一番呢？距离隔这么远，真的是史上没有见过这样子去会见人家大使的，很特别，不知道人家大使心里怎么想。好，就很有趣的一个场景，但你可以看得出来，真的是很会玩政治。好，还有一个讯息哦，俄罗斯战打到现在，说实话哈，有什么影响吗？这个麦当劳开得好好的嘛啊，这个全世界各地呢，我们看到这个好像它有新的支付系统啊，它的金融也没有比较差，它的 GDP 也没有比较差。那这个哈篇报道写得非常的细，应该是个内行啊，它里面有很多的讯息解答了大家的疑问，那就是。国际市场，俄罗斯最大的这个资产就是原油嘛，就是石油。但是后来你要跟他买石油，都会被美西方制裁。所以穷则变，变则通。国际市场为了绕开这个制裁，发展出了独特的交易。比方说找到了啊，抓到了。那跟这个俄罗斯其中有一家啊石油公司出口大客户啊，非常会买。如果没记错的话，大概是买了他将近1/4还是1/3的油。全俄罗斯哦，第三大石油公司，光是这一家跟他买了1/3到1/4的油，你就知道这个金额有多大。但这家公司是什么公司呢？它的名字很古怪，查了半天哦，这家公司的名称是《哈利波特》里面一个女巫的名字，你懂了吗？啊，然后呢，俄乌冲突之前，这家公司的业务量是零。啊，那俄乌冲突之后呢，就一下子狂买啊，买了这个俄罗斯这家公司的1/3的油，然后呢啊，另外也很古怪的，不只是买油的公司很古怪，运油的也很奇怪啊，算是一个庞大的影子舰队，像这两艘船挂着克麦隆国旗啊，查了一下，因为上面写说是这个船运的嘛。Google 上面就搜一下，就会搜出来，找到一艘货轮，名字很古怪，锈迹斑斑呐，啊，锈迹斑斑。然后其中有一艘的注册地点叫贝克街221号，这哪里呀？赶快去搜一下，发现是福尔摩斯小说里面虚拟的家，你就懂了哈。原来这个哈利波特跟福尔摩斯都支持普丁。好，然后就懂了。所以大家穷则变，变则通。所以到底是哪几家公司？印度的吗？啊？中国的吗？还是哪里的？不知道啊。但是就是这个方式，所以大家就发现，俄罗斯从被制裁到现在，它的石油还是赚得满盆满钵。这个美西方给它的定价，一桶原油大概是60美元，不要超过60美元。但它现在的均价大概是72美元，所以远远超过美西方给它的制裁价啊。那但是另外一头，它内部的压力也很大，因为打到现在兵疲马困呐。12月1号，普丁又签了一个扩军令。但是俄罗斯最新的民调显示，74%的俄罗斯民众呢，希望普丁立刻签署的是和平协议，不要再扩军了，希望签署和平协议。但和平可能就在眼前了啦，啊，因为美国也已经没有武器要给乌克兰了，所以普丁豪整以暇的出访是吗？从沙特啊，那到他的这个美西方的观察，到他的政治操作，到他油价上的一个大胜利，谢大使怎么看？
我觉得普丁是非常会抓时机的。现在事实上，沙烏地这些还有在阿拉伯国家对美国的这个态度是比较反感的。嗯，最主要是这个以巴战争，所以在这个时候，我觉得普丁他抓到一个机会，他觉得这个时候是他去的机会。那么好，加强跟这个阿拉伯国家的主要几个龙头国家的关系，那么也凸显出来这个这些国家在这个时候特别欢迎另外一个强国的带这个元首，所以我觉得实际上他非常会抓。那这个他的普丁的发言人佩斯科夫也是克里姆林发言人，他讲了他这句两个目的，一个目的就是国际能源供应的问题，其实就是我想就是瞧这个石油生产跟它的价格的问题了。那第二个就是要谈所谓的国际热点地区的这些议题，那大概就是俄乌战争啊，那我想沙烏地应该也想多谈一下，就是以色列跟这个巴勒斯坦的这场冲突的，所以我觉得他去的都是热门的议题，在一个非常对普丁有利的时机去的，所以你不得不说有这个俄国的外交，还有普丁的这个所谓的外交的基本的这个技能还是蛮强的。那去了以后呢，可以看得出来，报道是说现在美国因为把油价压得比较低，所以呢，它现在是怎么样啊？大量的在生产。美国的页岩油最近是大量的生产，大赚几千。可是美国页岩油 有一个弱点，就是如果油价是在67块钱一桶以下的话，那么美国的页岩油就是卖一桶赔一桶，它的成本是最高。那沙烏地阿拉伯的油的成本是全世界最低的，有人说是美金个位数，因为它的油本身的品质非常好，也不要脱硫的部分好，所以它几乎拿出来就是优质的这个原油。所以有人说沙烏地阿拉伯的每一桶原油的成本是10块以下，所以这个巨大的差别。所以沙烏地阿拉伯现在事实上话，他们也有沙烏地阿拉伯本身的这个利益考虑，可是呢，他如果要整美国的话，就是大家把油价叫到67块，让美国的油就出现问题了。所以这个部分的话，他要跟俄罗斯来协商。为什么要跟俄罗斯协商？因为俄罗斯油价下降的话对他是不利的。可是你刚刚提到俄罗斯现在也卖到60几块一瓶一桶啊，所以俄罗斯如果牺牲一下他，大家合作 OPEC Plus 大家增产，把实际的原油价格从现在大概90块80几块给他拉到60块以下的话，美国就出现问题了。所以这个并不是他们没有工具。那现在尤其以色列跟这个对这个巴勒斯坦的这种打法的话，我想现在的阿拉伯世界以及回教世界是群情激愤。那这个地方他们就还是要跟俄罗斯来协商这个油价。这个是一个我的推测，应该就是这个主题。另外一个就是讲这个俄乌战争的，因为俄乌战争最近有些决定性的发展，也就是乌克兰内部政情不稳。那么基辅的市长应该公开的接受西方媒体批评泽伦3次，直接说泽伦斯基现在就是下一个普丁，他在国内搞独裁，总统也不必选了，继续连任。而且美国批评泽伦的声音也出来了，也通通出来了，外部压力、内部压力，内部压力很大。然后呢，俄罗斯最近又打了几场胜仗，所以呢就趁胜追击哈。我想过去的时候，沙特的王储他一直在想要调停俄乌战争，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可能普丁有一些想法要跟这个沙勒门叫他扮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所以这个一定是跟俄乌战争有关了。所以我想他这个普丁是很会抓时机的，胜之时者也好，那么他的获胜机会几率是比较大。那这个接见这个驻外大使因为这个大概20几个大使基本上都是呈递到任国书的，所以他现在这些大国大陆也是一样，一次集体称。我一个一个见的话太多了，190几个。你有看过这么远吗？对，他就把20几个一起来这个成立到人国说。那我想他这是摆架势，也就是摆大国威仪。你光这个场地，我跟你讲，全世界有这样场地的国家也不多啊。克林姆林宫这个场地金碧辉煌不说，而且硕大无比，就跟俄罗斯的国土一样。他要让这些使节先来一个怎么样下马威，就跟以前中国到中国朝控的国家基本上不是直接进北京，你一定要从广州上船
坐船到北京去，那就是先让你看看这个国家有多大多富庶，所以这个大国就有这种条件。我觉得普丁他讲的什么这个公共卫生啊，公共卫生的话也不要23公尺、啊。但我觉得他解释也还蛮有趣的嘛，显然他也觉得这个场合怪怪，他还是要说一下。说一下，所以我觉得他还是蛮幽默的哈、啊，这也消遣一下。不过他在这个场合讲了几个重要的哈，借这个场合他传播一下第一个俄罗斯的基本态，他说我们也想把这个俄乌战争停下来，可是呢，乌克兰就是不愿意和谈。那第一个他讲这个，第二个呢？他也跟德国讲，他说我们过去的关系很好，他对20几个国家新任大使一起讲德国，他跟德欧洲跟俄罗斯跟德国，他说我们啊跟德国关系原来很好，就是美国把北溪炸掉以后啊，你看你们现在你们德国的状况有多惨。然后他也跟韩国讲，他讲韩国呢，他知道韩国状况不好，所以呢，不过他还愿意哈、啊。跟韩国还是维持一个和谐的关系，所以他很会利用场合。这个场合，第一个他很有卖点，搞一个20几公尺，大家就变成一个新闻的题材。第二个，他一句话讲完以后，20几个国家大使回去就把他抱回去了。然后呢，他讲的题目都不是跟这20几个国家，当然有关了。德国的大使好像韩国大使也在里面，他都讲了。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懂外交的了。对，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